早上的8点28分喽，持续带您关心天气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的实景画面，这是在台东的鹿野高台。早上的温度来到29度到30度。那我们也提醒大家，今天正中午呢，还是一样非常闷热啊，所以如果你有一些户外活动的话，还是一样要记得擦上防晒，多多补充一下水分。早上气象署呢就已经有在发布的是高温资讯了。今天呢这3个县市要特别注意啊，因为亮起的是橙色灯号，包含彰化、云林、台南跟花莲，容易会出现连续36度的高温。其他呢像是双北啊、嘉义县跟台东，也非常有机会呢出现36度高温。尤其呢台东今天处在背风侧，要特别注意啊，容易会有焚风的发生。但是我们也提醒这个沿海低洼地区朋友要特别注意，因为这几天呢适逢的是天文大潮，包含像前几天呢我们都在高雄旗津、屏东东港看到了这个积淹水还有海水倒灌的情况。那其实今年的天文大潮一共是有4波，第一波呢就落在7月13号到7月17号，再来的话就是下个月了，8月11号到8月15号、9月26号跟10月26号，还有第3波跟第4波。所以再度提醒哦，沿海地区低洼朋友还是要特别注意，容易会有海水倒灌或者是积水淹水的情况发生。好，但昨天最主要的降雨都还是集中在下午的时段。下午呢，你看看靠近山区都有这个比较剧烈规模的午后阵雨。新竹宝山昨天累积雨量最多了，来到了将近是101毫米。那我们也提醒您，今天下午看起来也还是有机会，因为大气非常的不稳定，所以容易会有比较剧烈规模的午后阵雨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今天的定量降水预报图了。今天的风场呢，主要偏的是比较吹西南风哦，所以你看到台南啊、高雄啊、屏东，还有恒春半岛，今天都非常有机会一整天容易会有飘雨的情况发生，就是因为是处在迎风面的关系。那其他县市要注意的是，在下午的时候容易会有午后阵雨，尤其呢是在中部以北山区，还有临近山区的平地，下午时间要注意，受到午后热对流的影响之下，比较容易会有剧烈规模的午后阵雨发生的状况，所以下午出门还是要记得带把伞。未来几天的天气也是如此吗？我们就来看看这几天降雨方面的最新趋势。那这个礼拜主要的风场呢，都是吹比较偏西南风所以迎风面的地区要特别注意，一整天也容易会有一些飘雨的状况。那在中部以北呢，要注意在下午时间容易会有午后阵雨发生的情形。这样的天气形态呢，预估会持续到礼拜天到下个礼拜1。但白天提醒您啊，还是要注意的是高温的问题啊。你看到西半部呢，这一周高温上看到35度、36度，东半部高温也有将近是34度、35度，这样的天气形态会一路持续到礼拜天到下个礼拜1。所以整体来说的话，在白天呢高温都有机会可以来到35度、36度，但是大气非常不稳定，所以呢下午就容易会发生午后热对流。下午的时候要注意哦，靠近山区跟邻近的平地都容易会有午后阵雨发生的机会，所以外出时间还是要记得带把伞。